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QGFLY 发朋友圈疑似要退役，下午又发博，网友加油别放弃。昨日的王者荣耀冬季冠军杯 ，Kugapi 对阵 RNG M 的生死战，这两支队伍谁赢下这场比赛，就能顺利晋级王者荣耀冬季冠军杯正赛。结果 Kugapi 输给了 RNG M。被淘汰，正式无缘冬季冠军杯正赛，这是他们第一次缺席冬季冠军杯正赛，是他们创了他们在冬季冠军杯最差的战绩。而在输掉这场比赛回家后， Kugapi 的队友表现得都非常失落，当然这也是非常正常的，毕竟他们在冬季冠军杯的最差战绩也是冠军，而这次他们连正赛都没进去，显然对选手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打击。而对于 Fly 来说，作为多次总冠军以及多次 FMVP 的获得者，这次失败的打击对他来说是非常大的。而在昨天被淘汰后， Fly 也发出了一条比较消极的朋友圈。 Fly 写道，可能该结束了。除此以外， Fly 还把自己的头像以及朋友圈背景改成了失落的表情。 Fly 这一举动令许多粉丝以及路人感到非常担忧，难道那个所向披靡的飞牛大将军要退役了吗？ Fly 的能力以及状态肉眼可见，他的油箱还是有油的。如果 Fly 真的退役的话，这不论是对粉丝还是 QG 来说都是一个巨大的损失。毕竟 Fly 的花木兰、耀、关羽等英雄给大家带来一次又一次的精彩场面，相信大家都更希望能够看到他在场上的身影。不过在今天下午， Fly 发了一条微博，其内容让粉丝们松了口气。 Fly 写道，谢谢大家的关心，不用担心我，我会调整回来的。同时 Fly 还配上微笑的表情作为配图。显而易见的是，在经过一天的冷静后， Fly 失落的情绪有了明显的改善，最起码他向积极的方向开始想了，这无论是对于粉丝还是 Fly 他自己来说都是一个好消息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